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力，欢迎收看大力看电影。今天大力给大家说一个女孩坐船买了6张票，可售票员只看到了5个人上船的故事。这天，男主阿乐乘船跟2个小伙伴到一处小岛吃烧烤。一上岸，3个人就开始搭帐篷，准备晚上烧烤用的材料。阿乐负责去捡一些生炉子用的树枝，可找了半天没找到什么树枝，却找到了一根奇怪的骨头。拿在手上看了几眼，便扔向一旁的小伙伴当中，吓得2人对他一阵臭骂。到了晚上，酒足饭饱后没事做，阿乐便提议给大家讲个恐怖故事打发时间。讲着讲着，一阵凉风吹过，让人不禁对视了一下，好刺激啊！再看向阿乐时，只见他装作被脏东西附身，想要吓唬2人，可惜演技不过关，随即被识破，宣告扮鬼失败。此时阿乐感觉腹中隐隐作痛，便一个人跑到树林中解决。哪知一抬头，只见对面海中出现了一幅无法描述的画面。阿乐激动不已，急忙跑回去叫同伴一块过来观赏。可当再次来到海边，除了平静的水面，看不出丝毫异样，3人只能失望而归。回到营地，意外发现旁边多了一个帐篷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3个美女碰巧也来到此地露营。这下可好，不愁漫漫长夜独自煎熬了。3男3女围成一排，再次嬉闹起来。此时阿乐看到旁边有个拾破烂的老太太在捡他们丢下的垃圾，便拿上手里喝完的易拉罐去给对方。谁知老太太一回头，露出疑惑的表情，问道：“怎么，你能看见我吗？”阿乐一脸茫然，不知该怎么回答。接着对方又补了一句：“看来你要倒大霉了。”回到人群中，众人提议旁边就是坟地，不如来玩抄墓碑，看谁最后抄得多。1男1女共分成3组，开始进行比赛。突然一位老大爷从身后冒出来说道： Everybody 保持安静，你们这么吵会打扰到其他人睡觉的。可是根本没人理会，游戏还是照常进行。为了能赢，阿乐强忍住内心的恐惧，挨着一个一个墓碑抄了起来。可下一刻，一个熟悉的面孔出现在眼前，只见其中一个女孩的照片就贴在墓碑中央。阿乐顿时感觉头皮发麻，大叫一声，跑得不见踪影。当小伙伴们看到阿乐被吓成这样，笑得一个比一个开心。原来刚才只是个恶作剧，阿乐被他们耍了。可是一直等到第2天早上都不见阿乐回来，众人开始担心起来。于是他们决定去找昨天的老大爷询问情况。哪知门一开，屋内居然摆放着阿乐和老头的遗照，着实吓坏了众人，大家一窝蜂地向岸边跑去。中途阿乐突然出现，拦住了几人。看到对方被吓青的脸色，忍不住说出实情，其实自己是装鬼骗他们的。同伴听完总算是松了口气。最后3个女孩去买了6张船票，一行人准备坐船回家。可上船时，卖票的老婆婆数了一下人数，看到船上只有5个人，便告诉他们多买了1张。女孩们却不以为然，心想肯定是这老太婆老眼昏花了。哪知下一秒，阿乐从原地消失，只见他跟老大爷此刻就站在不远处的墓碑前，挥动双手向众人再见。故事结束。看到这里，大力想问大家个问题：最后阿乐为什么要留在岛上，不跟小伙伴们一块坐船回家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神回复，我会在看到后的第一时间回复哦。好了，今天的大力侃电影要跟大家 say goodbye 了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